小笨灰一直要排，你看他这个动作也太夸张，只是一条肉泥，我连挤都还没开始挤，小笨灰你太会演了，这哪有这么好吃，你也太夸张了，人家没有给你吃饭，你明明什么都有的吃。好了，给夏夏吃一下，来夏夏来。啊，滴下去了，夏夏。嗯，夏夏就有很有气质的吃饭。小笨会真的很好笑，也没有那么夸张，演完了。小笨会说：“我演完，好了，换美美。等一下，美美，吃两口。美美不能再胖，你已经胖到不能看了，都被人家说你是怀孕的猫嘛，不能再胖了，对身体不好，知道哈。”再吃一口，好了。